Hello， 各位小伙伴，欢迎来到熊猫君实验室，我是熊猫。最近熊猫看到网上有很多的卖家，不管是淘宝上还是拼多多上，有很多的卖家都会夸大宣传，而且夸大的非常严重。就比如说前几天我在拼多多上看到了一款望远镜，卖家宣称它可以望99991米。你看，这是它的主图，99991米啊，相当于什么概念呢？就是99.9公里啊，那就是100公里了。100公里就是可以从一个城市望到另一个城市了，有这么神奇吗？这个号称能望100公里的望远镜就在这里了，我们赶快打开看一下吧。我们来依次看一下里面都有一些什么东西啊，一个挂绳，一个夹手机的夹子，这是什么？等一下再研究吧。这是支架，三脚架，望远镜就在这里，这就是传说中能望100公里的望远镜，看着好像还不错哦，挺有那个高科技的感觉哦。看，它这个桶是绿色的。拿在手里挺有分量的啊，感觉好像质量还不错。这个时候我感觉它是不是真的可以望100公里啊？我来试试能不能从我的镜头里面望到我的粉丝啊！哎，就是你，我看到你了，你躺在床上看视频的样子都被我看到了。好了，不扯淡了，它这个是可以装手机的，我们把手机装上去，然后给大家看一下它这个效果是不是真的能望100公里。我们先把这个三脚架装上去啊，这里有一个孔，给它拧进去就可以了。看，这样就可以固定你的望远镜。然后我们把手机装上去，这个好像是用来装手机的，刚刚我还不知道它是干嘛的。现在看到的画面就是我用这个100公里望远镜来拍的画面啊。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路牌，胜利东村下。这个路牌距离我的阳台大概有80米左右吧。然后这个时候的效果非常好，你看得非常清晰。还路牌后面还有一个那个蓝色的牌子啊，上面写的有监控什么的，那上面字勉强也能看得到。然后你看他们的车牌我没拍到啊，我不想拍，他们的车牌肯定也是可以看到的。这个距离内啊，效果真的非常好。现在我们来把画面移动一下啊。你看这墙上贴的广告，赌王绝技，然后还有它的号码都能看得见。我们移远一点啊，看比较远的楼。哇，这个效果还可以。这个楼这里应该有100多米了，应该有120米左右了，看得还是非常清楚的。所以说实话，这个效果还算不错啊，但是100公里绝对是夸大了。看，接下来我来拍一下这个楼啊，用望远镜望一下我对面正中间这个楼，我亲戚住在那里面。他住在18楼，然后这个直线距离加上这个角度呢，他是18楼，我是3楼啊，加上这个角度应该是有200米的距离吧，看看能不能看清楚。我们从顶楼开始往下找，到18楼，然后在这里，就是这个小姐姐啊，看到了，看到没有？这就是距离200米拍到的画面，这是我亲戚，我让他站在阳台上，画面不是很清楚啊，200米已经很勉强了，这是最清楚的状态了。就只能看到个人影啊，看到它长成什么样是看不见啊。最后我们来看一下画面中最远的这栋楼啊，就是非常远，我拉近给你们看一下，就是画面正中间的这栋楼。我来看看用望远镜能不能看到它窗户的上面的情况。这个楼距离我们应该是有3公里左右。好，现在就是通过这个望远镜的画面来看，稍微能看到一点，但绝对看不清楚啊。我调一下啊。哦，越调越模糊，看不清楚，这个是完全看不清楚的。那就说明这个望远镜我估计最多望200米以内吧，超过200米基本就看不到了。所以说望100公里那是扯淡啊！经过了实际体验之后啊，这个号称望99991米的望远镜，它夸大了多少倍啊？我已经不想计算了。最多可能也就望200米吧，200米以上已经看不清楚了。但是我想了一下，卖家只是说他能望到99991米，并不是说他保证你能望清楚99991米。这个文字游戏玩的真溜啊！如果仅仅说能望到就算的话，那么我的眼睛绝对是这个世界上最强的一个望远镜。我的眼睛可以看到38万公里之外的月球，可以看到1.5亿公里之外的太阳。好了，开个玩笑啊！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呢，可以给我一个关注哦。我们下期再见。